接下来，让我们隆重请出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创始人、世界模特小姐国际组织机构主席苏哈·奥培里先生，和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品牌唯一合法继承人、世界模特小姐国际组织机构执行主席安娜小姐上台致辞。Ladies and gentlemen.This year, I'm in this stage as 9 times. The days are passing very fast, and today will take another year. Okay, now, sevgili partnerim Miss Anna ve ben sizi...Sonsuz sevgi ve şükranlarımızla destekliyoruz ve bu gecenin sizler için çok eğlenceli ve çok iyi geçmesini istiyoruz. Şimdi bu işin en iyisini partnerim Anna size daha iyi anlatacaktır. Hepinize iyi akşamlar, iyi geceler, iyi eğlenceler diyorum. Sevgilerimle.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来宾、各位新闻界的朋友们和现场的朋友们，我是你们的朋友安娜。一年一度的美丽盛典将再次绽放在美丽的深圳。在这里，首先我要感谢苏哈主席给我的委托和信任。在这里，我要感谢一路来对我们美丽事业的支持的领导和朋友们。今天我们相聚在世界之窗，也是我们世界模特小姐大赛进入中国的第二个十年的第一年。再次感恩你们对我们的关心，再次祝福在座的所有朋友。现在我宣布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颁奖盛典正式开始。感谢苏哈主席和安娜主席热情的致辞。我们看到今晚安娜主席在一袭绚丽的美人鱼的礼服衬托下显得格外的迷人，她轻盈的步伐下是有着特殊含义的 T 台，她代表的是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在中国十周年的这段美丽传奇，代表的是安娜主席十周年感慨、十周年感谢、十周年感恩之情，代表的是安娜主席在美丽事业发展的道路上永恒的追求，代表的是国家、省市、有关方面领导及所有热爱世模大赛朋友们的关心和支持。我觉得此时此刻，让我们再一次把掌声献给苏哈主席和安娜主席，谢谢二位主席。 Ladies and gentlemen, contestant number one, Miss Albania.一号选手来自阿尔巴尼亚。Contestant number two from Angola. 二号选手来自安哥拉。Coming up, contestant number four from Armenia. 四号选手来自亚美尼亚。五号选手来自奥地利。Next up, contestant number six, Miss Azerbaijan. 六号选手来自阿塞拜疆。Now, contestant number seven, Miss Bashkortostan. 七号选手来自巴什科尔托斯坦共和国。Now contestant number eight, Miss Belarus. 八号选手来自白俄罗斯。Contestant number nine, Miss Bolivia. 九号选手来自玻利维亚。Contestant number ten, Miss Bosnia and Herzegovina. 十号选手来自波斯尼亚和黑塞哥维纳。Now we have contestant number 11, Miss Brazil. 十一号选手来自巴西。
Coming up, contestant number 12, Miss Bulgaria. 12号选手来自保加利亚。Welcome, contestant number 14, Miss Colombia. 14号选手来自哥伦比亚。Contestant number 16, Miss Kodolo. 16号选手来自科特迪瓦。Contestant number 17, Miss Crimea. 17号选手来自克里米亚。Now we have contestant number 18, Miss Czech Republic. 18号选手来自捷克共和国。Now contestant number 19, Miss Denmark. 19号选手来自丹麦。Give it up for contestant number 20, Miss Dominican Republic. 20号选手来自多米尼加共和国。We have contestant number 21, Miss England. 21号选手来自英格兰。Contestant number 22, Miss Estonia. 22号选手来自爱沙尼亚。Contestant number 23, Miss Finland. 23号选手来自芬兰。Contestant number 24, Miss France. 24号选手来自法国。Contestant number 25, Miss Georgia. 25号选手来自格鲁吉亚。Coming to us, contestant number 26, Miss Germany. 26号选手来自德国。Contestant number 27, Miss Great Britain. 27号选手来自英国。Contestant number 29, Miss Indonesia. 29号选手来自印度尼西亚。Contestant number 30, Miss Kazakhstan. 30号选手来自哈萨克斯坦。Contestant number 31, Miss South Korea. 31号选手来自韩国。Contestant number 32, Miss Latvia. 32号选手来自拉脱维亚。Smiling at us, contestant number 33, Miss Chinese Macau. 33号选手来自中国澳门。Now contestant number 35, Miss Malaysia. 35号选手来自马来西亚。Contestant number 36, Miss Moldova. 36号选手来自摩尔多瓦。We welcome contestant number 37, Miss Mongolia. 37号选手来自蒙古。Contestant number 38, Miss Montenegro. 38号选手来自黑山共和国。Contestant number 39, Miss Namibia. 39号选手来自纳米比亚。Welcome contestant number 40, Miss New Zealand. 40号选手来自新西兰。Contestant number 42, Miss Panama. 42号选手来自巴拿马。Contestant number 43, Miss Paraguay. 43号选手来自巴拉圭。Contestant number 44, Miss Peru. 44号选手来自秘鲁。Contestant number 45, Miss Philippines. 45号选手来自菲律宾。Contestant number 46, Miss Poland. 46号选手来自波兰。Contestant number 47, Miss Romania. 47号选手来自罗马尼亚。Contestant number 48, Miss Russia. 48号选手来自俄罗斯。Contestant number 49, Miss Senegal. 49号选手来自塞内加尔。Contestant number 50, Miss Serbia. 50号选手来自塞尔维亚。
contestant number 51, Miss Siberia. 51号选手来自西伯利亚。Contestant number 53, Miss Slovakia. 53号选手来自斯洛伐克。Contestant number 54, Miss South Africa. 54号选手来自南非。Contestant number 55, Miss Spain. 55号选手来自西班牙。Contestant number 56, Miss Chinese Taiwan. 56号选手来自中国台湾。Contestant number 57, Miss Tajikistan.57号选手来自塔吉斯坦。Contestant number 58, Miss Tatarstan. 58号选手来自达坦斯坦共和国。Contestant number 59, Miss Thailand. 59号选手来自泰国。Contestant number 60, Miss Turkey. 60号选手来自土耳其。Contestant number 61, Miss Ukraine. 61号选手来自乌克兰。Contestant number 62, Miss USA. 62号选手来自美国。Contestant number 64, Miss Venezuela. 64号选手来自委内瑞拉。Last but not the least, number 66, Miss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最后登场的是66号来自中国的选手。有请典礼主持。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现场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Oh, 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我是中央电视台双语主持人蒋新月。欢迎新月。大家好，我是来自深圳广播电影电视集团的节目主持人张达。大家晚上好。欢迎各位来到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颁奖盛典的晚会现场。可以说呢，提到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它是诞生于1988年。在美丽的世界文化古城土耳其的伊斯坦布尔诞生，至今走过了27年。2004年世模小姐大赛获国家文化部的批准，正式入驻中国。今年已经是这项举世闻名的世界级美丽盛宴在中国成功举办的第11个年头。没错，刚刚呢，我们欣赏到的是来自全世界60个国家和地区的佳丽带来的民族服装展示，可谓说是千般姿色，万种风情。今晚他们将在世模大赛的舞台上完美绽放，他们将会角逐10个单项奖以及五大洲的冠军。究竟今晚的最后冠军会花落谁家，让我们拭目以待。实在是太令人期待了。达达，我们都知道今年是国家战略政策“一带一路”的重点推进期。你看，今年来参加我们此次大赛的众多佳丽，也都是来自“一带一路”周边国家和地区的。而我们深圳作为“一带一路”政策的桥头堡，能够成功举办这届美丽盛事，也是为我们世模小姐大赛增光添彩。说得好。在我们中国呢，有句老话叫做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那在我们深圳呢，有句口号，来了就是深圳人。在这里我建议大家再次把掌声献给来自全世界60个国家和地区的佳丽们，欢迎他们来到美丽的深圳。欢迎姑娘们。好的，朋友们，在我们今天比赛开始之前，首先让我们认识一下今天的各位领导和嘉宾，他们分别是，首先欢迎的是来自秘鲁驻广州总领事戴维·加马拉，深圳市委常委、福田区委书记张文，欢迎；深圳市人大常委会常务副主任罗丽，欢迎；深圳市人民政府副市长吴以环，欢迎；深圳市政协副主席黄忠伟，欢迎；中国恒天集团党组书记、董事长张杰，欢迎；浙江湖州市委常委、常务副市长杨建新，欢迎；
原深圳市政协副主席廖君文，欢迎深圳市南山区人民政府区长王强，欢迎深圳市委宣传部副部长刘嘉诚，欢迎深圳报业集团总编辑宣柱希，欢迎深圳出版发行集团党委书记总经理尹昌龙，欢迎深圳市文体旅游局副局长钱强，欢迎深圳广电集团副总经理呼和，欢迎您的到来深圳市福田区副局长夏阳，欢迎深圳市南山区委常委宣传部部长陈军，欢迎深圳市对外友好协会专职副会长王玉文，欢迎原深圳报业集团总编辑兼深圳特区报总编辑深圳新闻人才基金会理事长王田良，欢迎湖州市太湖旅游度假区党委书记管委会主任葛伟，欢迎世界之窗有限公司党委书记总经理曹国旺，欢迎中国大众音乐协会主席春天的故事作曲家王佑贵，欢迎您的到来。此外还有来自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各国家和地区组委会的众多时尚界的知名人士，国家有关部门、广东省、深圳市各有关部门的领导，以及一直关心以及支持世模大赛的企业家和媒体朋友们，欢迎大家的到来，欢迎各位。在这里我还要特别转达国家文化部党组成员、国家文物局党组书记局长刘玉珠对本届大赛在深圳成功举办所表示最热烈的祝贺。相信在深圳市委市领导的关怀和支持下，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一定会圆满成功。再次感谢各位领导的祝福。好了，朋友们，接下来进行到本次大赛的第一轮的颁奖时间。好的，在这告诉大家，现在我们颁发的是最佳民族服装奖，共有三位选手，他们分别是17号、25号以及35号。在这里，让我们掌声有请我们的颁奖嘉宾，中国大众音乐协会主席、春天的故事作曲家王佑贵，原深圳报业集团总编辑兼深圳特区报总编辑，以及深圳新闻人才基金会理事长王田良。有请湖州市太湖旅游度假区党委书记管委会主任葛伟，有请各位上台颁奖。有请各位领导。我们看到呢，我们的嘉宾的各自呢穿着本民族的服装，在世模大赛的舞台上绽放了光彩。在这里，让我们再一次把掌声送出我们最美好的祝福。有请三位领导和我们的获奖嘉宾合影留念。Now the photo opportunity with the winners of tonight, first round of winners. 好，谢谢各位领导，台下落座，谢谢。Okay, girls, you are excused. Thank you. Miss Model of the Best in Talent goes to.接下来颁发的是最佳才艺奖。最佳才艺奖的获得是 Number 25 Miss Georgia 25号格鲁吉亚小姐。Number 48 Miss Russia 48号选手俄罗斯小姐。And Number 60 Miss Turkey 60号选手土耳其小姐。恭喜各位获奖嘉宾。好，恭喜三位获得最佳才艺奖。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恒天时尚创意投资发展有限公司总经理马建军，印尼永乐矿业有限公司董事长关永俊，深圳市中意恒尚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副董事长郑焕然。有请三位领导为获得最佳才艺奖的选手颁奖。在这里呢，我们看到呢，我们25号来自格鲁吉亚的佳丽呢是梅开二度，既获得了最佳的民族服装奖，又获得了最佳才艺奖，恭喜三位。好，有请我们的领导和我们的获奖佳丽合影留念。Now the photo opportunity with our best in talent winner,
好，在这里要告诉大家，获得我们最佳才艺奖的三位选手呢，稍后将会换取他们的才艺的服装，展示他们的多才多艺的一面。那在这里呢，我们还是要特别感谢世界模特小姐国际组织机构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组委会、深圳报业集团、深圳广电集团、深圳出版发行集团、深圳市国际交流合作基金会、深圳世界之窗有限公司、中艺国际集团香港有限公司、中艺安娜深圳国际传媒集团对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的联合主办，同时要感谢深圳市文体旅游局的特别支持。 Now let's give a round of applause for a wonderful performance from our three talented winners. 接下来请大家欣赏来自俄罗斯的48号佳丽带来的才艺展示。Firstly, a performance from contestant number 48, Miss Russia. Let's welcome. 掌声有请。Какого года я не ответила, я не ответила, другого встретила. Войница кво. 好，谢谢俄罗斯的选手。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来自格鲁吉亚的25号佳丽 ，Miss Georgia。好的，谢谢。接下来登场的是来自土耳其的60号佳丽。好，感谢各位家里面的精彩演出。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跟随镜头，看看这些世模佳丽首次到达中国后，前往广州市从化区残疾人联合会探望脑瘫儿童的爱心历程，以及在广州粤大金融城国际酒店举办的共信共赢与世界共美公益拍卖的精彩镜头，请看大屏幕。
掌声有请玛利亚登场，有请。小朋友们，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再见，拜拜。好了，朋友们，接下来为大家隆重介绍一下我们今天这次大赛的国际评审团。首先介绍的第一位是来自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创始人、世界模特小姐国际组织机构主席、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评审团主席苏哈·奥培里先生。Mr. Suha Opaley, the founder of Miss World of China and the chairman and Miss Model of the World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 and also the chairman of tonight's judging panel. 再次欢迎苏哈先生的光临，欢迎。接下来欢迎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品牌唯一合法继承人、世界模特小姐国际组织机构执行主席安娜小姐。
Miss Anna, the sole legitimate successor of Miss Model of the World and the executive chairwoman of Miss Model of the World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 安娜小姐已经成为我们世模大赛的一张亮丽的风景和旗帜。接下来欢迎的是来自我们中国民营文化产业商会副会长、国运文化集团董事长任晓峰。Vice President of China Cultural Chamber of Commerce for the private sector, Chairman of China Music Group, Mr. 任晓峰。欢迎亚洲顶级美学专家、顶级明星形象导师、马瑞风尚美学创始人、时尚教育家马瑞先生。Top Asian Beauty Expert,Founder of Ma Rui Fashion Aesthetics, Fashion Educator, Mr. Ma Rui. 欢迎德国时尚界知名人士贝坎。We have German fashion celebrity Berkan Kosmatic. 欢迎土耳其时尚界知名人士巴尔巴罗斯。Turkey fashion celebrity Barbaros Yüksel. 巴坎斯坦共和国时尚界知名人士娜塔莉亚。Tatarstan fashion celebrity Natalie Kasileva. 俄罗斯时尚界知名人士卡亚娜。Russian fashion celebrity Katerina Maklina. 丹麦时尚界知名人士阿尼塞。Fashion celebrity from Denmark Lisa Lund. 格鲁吉亚时尚界知名人士叶卡捷琳娜。Georgia fashion celebrity Ekaterina.最后欢迎第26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冠军，来自美国的夏琳小姐。Now let's welcome the winner of the 26th Miss Model of the World, Shaylin Page. 再次把掌声献给来自国际的专家评审团老师，各位辛苦了，欢迎各位。各位辛苦了。好，下面我们掌声欢迎佳丽们为我们带来优雅高贵的晚装表演。有请。Esclava tu majaraya.
怎么样，美不美？美的话掌声鼓励一下嘛，都看惊呆了哈，特别的完美。刚刚呢，我们欣赏到的是我们各国佳丽带来的是晚装展示，让我感觉到高贵典雅，特别的有女人味的感觉。确实是哈，嗯，好，接下来我们将揭晓并颁发第二轮的四个单项大奖。我宣布获得今晚最佳晚装奖 ，The winner of Miss Model of Best in Evening Gown is Number 61, Miss Ukraine, 61号选手乌克兰小姐。Number 26, Miss Germany, 26号选手德国小姐。And Number 44, Miss Peru, 和44号选手秘鲁小姐。获得今晚最佳形象奖的选手是 Miss Model, a best image goes to Number 7, Miss Bashkortostan, 七号选手巴什科尔郭斯坦共和国小姐获得今晚最佳形象奖。获得最佳上镜奖的选手是 The winner of Miss Model of the most photogenic goes to Number 18, Miss Czech Republic, 最佳上镜奖获得者18号选手捷克共和国小姐。And the last but not the least, the winner as model of best media impression, 获得今晚最佳媒体印象奖的选手是 Number 62, Miss USA, 62号选手美国小姐。好，再次把掌声送给各位佳丽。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颁奖嘉宾，有请深圳市盛逸酒店母公司万丽佳集团副总裁白克，深圳市共信银金融信息服务有限公司副总裁丁仁杰，深圳市亨利莱服装制品有限公司董事长肖良文，有请深圳市首脑美容美发艺术有限公司总经理李春生，有请阿里口法国时尚国际集团执行总经理杨雪玲，有请爱尔兰伊尼仪集团总经理陈立德，有请各位领导。有请各位领导为获奖嘉宾颁奖。有请各位领导和我们的获奖选手合影留念。台下落座，谢谢各位。好，接下来让我们再次跟随镜头，看看来自60个国家和地区的世模佳丽与中国总决赛的选手于10月12日至18日赴世界丝绸之源浙江湖州所参与的系列精彩活动花絮和本届中国总决赛颁奖盛典暨国际总决赛预赛的盛况，请看大屏幕。请看。
现在的太湖旅游度假区呢，可以说是集餐饮、旅游、休闲、居住为一体的国家级的旅游区。而且呢，还有个好消息，那么湖州的太湖刚刚呢被评为首批的国家级的旅游度假区，所以在这里我也欢迎各位能够到美丽的湖州太湖去走一走，去看一看。在这里呢，我们要感谢不但是湖州市的市政府，还有我们世界模特小姐生活体验基地、惠州市中艺会所管理有限公司、深圳市共信营金融信息服务有限公司、深圳生怡酒店，还有湖州南太湖旅游发展有限公司、深圳亨利来服装制品有限公司、深圳安莱德贸易有限公司、深圳市航天远东实业有限公司、爱尔兰 Anita伊尼迪集团、首脑美容美发艺术有限公司、 Alico Fashion International 法国等协办单位对本次大赛的大力支持。另外，我们要感谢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唯一指定红酒 Artigna， 还有宣美美健深圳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广东今天律师事务所等指定单位对本次大赛的支持。当然，也要特别感谢深圳市中艺安娜文化传播有限公司的独家承办。再次感谢各位。好了，朋友们，接下来这个环节我相信是大家所有人最期待的，因为这个环节可以淋漓尽致地展示我们选手佳丽的完美身材。话不多说，大家已经看到了，接下来就请欣赏泳装展示。 Now the swimsuit competition。
感谢家里们充满青春活力的泳装展示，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各位家里。接下来我们将为各位揭晓晋级前30强的佳丽名单。Now we are going to announce the top 30 winners for tonight's competition. Ladies, are you ready? 一号选手阿尔巴尼亚小姐。Contestant number 7, Ms. Bokshotosan. 一号选手巴什图尔托斯坦共和国小姐。波斯尼亚和塞哥维尼亚选手 Contestant number 10 Miss Bosnia and Herzegovina Contestant number 11 Miss Brazil 11号选手巴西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16 Miss Kosovo 16号选手哥特迪瓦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17 Miss Crimea 17号选手克里米亚小姐Contestant number 18, Miss Czech Republic. 18号选手捷克共和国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19, Miss Denmark. 19号选手丹麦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22, Miss Estonia. 22号选手爱沙尼亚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25, Miss Georgia. 25号选手格鲁吉亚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26,Miss Germany, 26号选手德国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27, Miss Great Britain, 27号选手英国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29, Miss Indonesia, 29号选手印度尼西亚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30, Miss Kazakhstan, 30号选手哈萨克斯坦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35, Miss Malaysia,35号选手马来西亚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39 Miss Namibia 39号选手纳米比亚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40 Miss New Zealand 40号选手新西兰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43 Miss Paraguay 43号选手巴拉圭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44 Miss Peru44号选手秘鲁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46 Miss Poland 46号选手波兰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48 Miss Russia 48号选手俄罗斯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55 Miss Spain 55号选手西班牙小姐 Contestant number 56 Miss Chinese Taiwan 56号选手中国台湾小姐Contestant number 54, Miss South Africa. 54号选手南非小姐。60号选手土耳其小姐。61号选手乌克兰小姐。Contestant number 62, Miss USA. 62号选手美国小姐。Contestant number 64, Miss Venezuela. 64号选手委内瑞拉小姐。Last but not least,Contestant number 66, Miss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最后一位前30强选手，66号选手，中国小姐。好，恭喜获得前30强的各位佳丽。接下来，让我们一起通过大屏幕来回顾一下各国佳丽于10月20号到30号在广东惠州全球候鸟度假地的世界模特小姐生活体验基地的温馨之旅。和在深圳紧张排练的精彩瞬间，请看大屏幕。
好了，朋友们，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来自美国的著名歌手吉米·威尔逊。
最后再次把掌声请出所有的参赛佳丽，来到舞台上，有请各位。好了，朋友们，到目前为止，我们本场的所有的比赛环节已经告一段落了。在这里，我建议大家再次把掌声送给来自全世界60个国家和地区的佳丽们，谢谢他们给我们带来精湛的演出和精美的比赛，谢谢各位。马上为各位颁出的是今晚的最后一轮的单项奖。Here comes another exciting moment. We're announcing the final round of 4 individual awards.I announce the winner of Miss Model of Best Skin, 获得今晚最佳肌肤奖的选手是 Number 46, Miss Poland, 46号选手波兰小姐。恭喜。The winner of Miss Model of Best in Swimsuit, 获得今晚最佳泳装奖的选手是 Number 10, Miss Bosnia Herzegovina。十号选手波斯尼亚和黑塞哥维纳小姐。The winner of Miss Model of International Friendship, 获得今晚最佳国际友谊奖的选手是 Number 55, Miss Spain, 55号西班牙小姐。恭喜各位获奖佳丽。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颁奖嘉宾，深圳盛庭苑酒店总经理刘毅。乌克兰时尚界知名人士娜塔莉亚 Fashion celebrity from Ukraine, Miss Natalia 启富资本董事长傅泽宽哈尔滨模特协会副主席兼秘书长张玲有请各位颁奖嘉宾好请我们的领导和我们的获奖佳丽合影留念好谢谢各位谢谢好了朋友们接下来为各位呢揭晓的是获得本次大赛五大洲际的冠军 Now we continue to announce the winners for 5 continents Now Miss Model of Asia goes to 我宣布获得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亚洲冠军的选手是Number 66, Miss China, 66号选手中国小姐。恭喜亚洲冠军中国，有请颁奖嘉宾，深圳报业集团总编辑宣柱希。好有请我们的领导和我们的获奖佳丽合影留念大家掌声祝贺一下恭喜我们中国小姐获得亚洲区域冠军好谢谢领导台下落座接下来颁发的是美洲的冠军获得美洲冠军的选手是 Number 43 Miss Paraguay 43号选手巴拉圭小姐 Congratulations好恭喜接下来有请颁奖嘉宾深圳出版发行集团党委书记总经理尹昌龙有请好有请我们领导和我们获奖佳丽合影留念带来掌声祝贺一下 Congratulations Miss Paraguay You are Miss America 好谢谢台下落座好接下来颁发的是欧洲区的冠军获得欧洲冠军的选手是Number 19, Miss Denmark, 19号选手丹麦小姐。好，恭喜19号佳丽。接下来有请来自深圳广电集团副总经理呼和，有请。Congratulations, Miss Denmark. You are Miss Model of Europe. 好，接下来颁发的是大洋洲的冠军。The winner of 大洋洲冠军的是。Number 40, Miss New Zealand,
40号选手新西兰小姐 Congratulations 好恭喜40号接下来有请深圳市南山区委常委宣传部部长陈军为获得我们大洋洲的冠军颁奖好请我们的领导和选手合影留念带来掌声祝贺一下 Now a photo up with our winner This model of Ashinyania 好，谢谢领导，台下落座。最后呢，为大家颁发的是非洲区的冠军。非洲冠军小姐是 Number 39 Miss Namibia， 39号纳米比亚小姐获得非洲区冠军 ，Congratulations。接下来有请世界之窗有限公司党委书记、总经理曹国旺，有请。恭喜我们的获奖佳丽。 获得五大洲的冠军，朋友们，接下来最激动人心的时刻来到了。接下来要为各位揭晓的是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前5名的获奖佳丽名单。在这里，让我们掌声有请苏哈主席和安娜主席上台为我们揭晓。有请二位。 Now let's welcome Mr. Suha and Ms. Anna to come on stage to announce the top 5 winners for tonight's competition. 我觉得在场前30强的佳丽都非常的紧张，不知道今晚最大的奖项会花落谁家。现在我宣布，荣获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第5名的选手是 First announcement here is fourth runner-up, number 35, Malaysia. 35号选手 Number 35, Miss Malaysia. Congratulations, our fourth runner-up of tonight's competition. 恭喜35号佳丽！在这里，让我们掌声有请深圳市文体旅游局副局长钱强、深圳市福田区副局长夏阳上台为获得第5名的佳丽颁奖，有请。 Congratulations, Miss Malaysia. 让我们再次以掌声送给马来西亚小姐，获得今晚第5名的好成绩。好，也再次感谢我们的颁奖嘉宾，谢谢二位领导，台下落座。现在我宣布，荣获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第4名的选手是 This next announcement is for number third runner-up. Third runner-up is Number 48, Russia. 48号选手 Number 48, Miss Russia. 48号选手。好，恭喜48号佳丽。接下来有请深圳市南山区人民政府区长王强、深圳市委宣传部副部长刘嘉诚为获得第4名的佳丽颁奖。有请二位领导。 恭喜我们的王小姐。好，谢谢二位领导，台下入座，谢谢。现在我宣布，荣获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季军的选手是 Now, next announcement is number second up. Winner is Czech Republic. 18, Miss Czech Republic, the second runner-up for tonight's competition. 好，恭喜18号佳丽。接下来有请深圳市政协副主席黄忠伟、原深圳市政协副主席廖军文，有请二位领导上台颁奖。恭喜我们的捷克斯洛伐克小姐获得今晚第3名的好成绩，今晚的季军获得者。 好，大家把掌声送给本次大赛的季军获得者，18号佳丽。好，再次感谢二位领导，台下入座，谢谢。现在我宣布，荣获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亚军的选手是 Before Ray cover up the number 54 is first runner-up.
54号选手 Number 54, the first runner-up for tonight's competition. 再次恭喜54号佳丽获得本次大赛亚军，让我们掌声有请秘鲁驻广州总领事戴维·加马拉。David Gamera, the General Counsel of this country of Peru. 中国恒天集团党委书记、董事长张杰以及安娜主席一起为获得亚军的佳丽颁奖，有请三位。好，接下来有请我们的领导和我们的获奖佳丽一起合影留念。大家把掌声送给获得我们本次大赛的亚军获得者。那么在揭晓本次大赛冠军的同时，首先让我们掌声有请上一届的国际总冠军，来自美国的夏琳小姐。好的，接下来有请二位主席为我们揭晓这一届的国际总冠军。现在我宣布荣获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冠军的选手是 Champion is number 16 Cote d'Ivoire 16号选手 Number 16 Miss Cote d'Ivoire 恭喜16号佳丽，我们的科特迪瓦小姐获得本次世界模特小姐大赛的冠军。接下来有请上一届的冠军夏琳小姐向本届的冠军交接仪式。接下来有请我们的颁奖嘉宾：深圳市委常委、福田区委书记张文，浙江湖州市委常委、常务副市长杨建新，以及苏哈主席一起为冠军佳丽颁奖。有请各位领导。好，有请我们的领导和我们的冠军佳丽一起合影留念，大家掌声祝福一下。那接下来呢，马上有一个重要的环节，就是我们的美丽丝路号的起航仪式，请我们台上嘉宾留步。接下来有请来自我们秘鲁驻广州总领事戴维·加马拉，以及深圳市政协副主席黄忠伟，中国恒天集团党组书记、董事长张杰，以及台上的各位领导和嘉宾和二位主席一起为我们启动美丽丝路号，让我们倒数三、二、一，起航！好，现在我们看到大屏幕上美丽丝路号正乘风破浪，扬帆远航。我们希望一带一路沿线各国家和地区能早日实现发展繁荣的新篇章，同时希望我们深圳作为实现国家一带一路战略的桥头堡，在丝路沿线国家和地区更多的构建政府间的合作平台。恭喜各位佳丽。好，谢谢。接下来有请获得本次大赛的冠军获得者耀场一周，展示冠军风采。Now, Ms. Cotemore, you may take your first stride as the 27th Miss Model of the World. 好，也谢谢我们的各位领导，谢谢各位嘉宾。好，恭喜我们的冠军获得者，在这里让我们再次感谢世界模特小姐国际组织机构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组委会、深圳报业集团、深圳广电集团、深圳出版发行集团、深圳市国际交流合作基金会、深圳世界之窗有限公司、中艺国际集团、香港有限公司、中艺安娜深圳国际传媒集团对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的大力支持和主办。在这里要感谢深圳市文体旅游局的特别支持，我们还要感谢世界模特小姐生活体验基地惠州市中艺会所管理有限公司、深圳市信盈金融信息服务有限公司、深圳生意酒店、湖州南太湖旅游发展有限公司、深圳亨利来服装制品有限公司、深圳阿莱德贸易有限公司、深圳市航天远东市有限公司、爱尔兰安琪娜伊尼迪集团、首脑美容美发艺术有限公司、Enlico Fashion International 等单位的全力协力。
好，在这里请上所有的领导嘉宾以及评委上台，和我们的全世界的佳丽一起合影留念，有请各位。 Now all the contestants come on stage for a photo opportunity with all the winners for the 27th Miss Model of the World。 最后呢，还是要感谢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唯指定红酒支持品牌唯美美健深圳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广东今天律师事务所等指定单位对本次大赛的支持。最后要感谢深圳市中艺安娜文化传播有限公司的独家承办。Now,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marks the end for the 27th Miss Model World, and we will see you next year. 好了，朋友们，时间是短暂的，但我们之间的友谊却是永恒的。我宣布，第27届世界模特小姐大赛国际总决赛到这里就要和您说再见了。这不是结束，这是一个崭新的开始。让我们明年再见。See you all next year. 谢谢各位的光临，祝大家晚安，再见。